吼，嘉义是第一届剃头哦。人讲第一届剃头嘛，叫做为头开始，爱讲好话，做好礼哦，吼。啊，我等下要问弟弟足侪代志，啊，不过弟弟佫袂晓讲话，所以我等下若问伊甚物代志，恁拢爱替伊讲好哦，吼。好。好。来，今日好日子剃头哦，我甲你穿红鸡卵、红鸭卵，甲你梳头壳。予你加两面，阿、啊、两心，好亲戚来收听，你有讲好无？好，拍张可爱哦，哈。好。来，今日好日子剃头哦，我甲你穿长啊，予你聪明到大汉，你有讲好无？好。今日好日子剃头哦，我甲你穿青菜，予你勤劳、勤俭持家，你有讲好无？哎呦，看镜头哦，可爱。来，今日第一个剃头哦，我甲你穿蒜头，予你大汉会当精打细算，你有讲好无？你蛮好啊，你有举手说有，你还要看镜头。今日好日子剃头哦，我甲你穿蜜，予你一世人会当丰衣足食，不愁吃穿。你有讲好无？啊，你蛮讲好，好哦。今日好日子剃头哦，我甲你穿一粒石头，予你做大，予你做一个有大有胆量的人。你有讲好吗？好好啊，你不可以拿这个太重了。一定。牙医哼语气剃头。一定他太点头了，有没有？对，他就好。我教你传连根哟，让你后代子孙繁衍茂密。你有讲好吗？好运气剃头哦，我甲你穿二十四个钱，你啊亲像二十四号同款，有孝父母，饮水思源，你有讲好无？今日好运气剃头哦，我甲你穿浮梁外草水，甲你试试嘞，互你其实头啊好佚佗。按时头啊，好困，你有讲好无？今日好日子剃头哦，我甲你穿钱财带钱水，予你一世人的钱亲像水，遮多遮兴旺，你有讲好无？来，我用这个笔而已哦，哈，没有用这个剃哦，哈，来。我们要开智慧，去霉运，光耀门楣哦，好。好。嗯，好。那接下来我们就剃头了，剃头，就剃光而已。